张。好，现在心情各自先讲一下，明天是四比三了，很紧张吗？紧张吗？紧张。我说好。还蛮紧张的，因为我现在感冒，然后那个发高烧，然后今天才一点点小退烧而已，所以真的这次唱的歌真的要豁出去了，不管结果怎么样，都一切都交给上帝，然后我尽全力就好，豁出去了。陈杰呢？很紧张，因为这一次的我的歌要唱七分钟，所以还就是觉得很困难，是一个很大的挑战，但是我会加油的。好，英豪。这次还算蛮轻松的，但要挑战的是两位天后的歌，但这个都是很多选手在挑战，都有一定的困难度，所以这是练习的非常久这样子。那希望明天的比赛能够好好表现。哇，明天就是很关键的总决赛，然后也很感谢所有人一路的支持，然后其实有你们支持我才能进到总决赛，然后我会好好表现给你们看的，谢谢。在网络第一名是一嘛，那其他人会不会紧张？因为毕竟占了一半的那个决定，有没有想说要催票或是拜托亲友，有没有帮忙疯狂投票？我知道我们学校就是现在非常的辛苦，因为他们都还学校老师还打电话跟我说，就是我现在输很多，说没有关系，就是全校都会继续帮我投票这样。那我很感谢长荣大学这么支持我，还有我的亲人朋友们，还有我的粉丝。那现在呢，就是感谢你们这么支持我，一直每天不分昼夜的投票，谢谢你们，继续投我一票。我是比较不会担心，因为还没有到明天嘛，所以还没到明天都不知道结果如何。然后我就是说，要最好拉票的方法就是那个用行动去表现，就是好好把表演做好，然后让大家喜欢我，大家就会投票给我。这样。我很开心有那么多朋友来支持我，然后帮我投票，然后我会好好的把歌唱好，然后我不会辜负你们对我的支持，谢谢你们。我现在比较太高不用，太高就有点出来想要拉票了。就是很谢谢大家，然后也是谢谢我们学校朝阳科技大学每个从校长、主任，然后所有的同学都很支持我，然后就是不分昼夜，然后去到处去借电脑去帮我投票，然后非常非常感谢你们，谢谢你们。然后还有其他支持我的观众朋友，我也非常谢谢你们，然后我会好好加油的，谢谢。那各自有没有准备一些明天的幸运物啊，或者是像学长姐好像之前会穿红内裤，有跟大家分享过？那你们自己有没有一些 paper？ 我的是就是我朋友我们一起去买，就是类似手环的，可是就是对我意义很重大。就我已经戴了有一段时间了，我们就是有朋友，然后每个人都有一个，然后就是有困难的时候，或者是我要出去比赛，或者是出远门，就是会戴这个，然后会让我比较安心，也比较有安全感，这样。对，就是我的幸运物，谢谢。我的幸运物呢，就是这个项链十字架，这代表着我家人在南部的支持，还有上帝的保护，所以不论在我什么时候可能紧张啊，或是上台前的害怕，都会看到这幸运物呢，我就觉得很安心。那很谢谢亲朋好友送的这个项链。那个我的幸运物是这一本圣经，然后这本圣经是我从我十岁的时候，我一个牧师，我受洗的时候，他送我这本圣经，然后我一直保留到现在。然后我有困难的时候，我就会压着他祷告，然后也会读一些经文，这样，然后让我可以每天更亲近上帝。然后不管结果如何，我都会尽全力的。谢谢大家。我的幸运物，其实我在从比赛一开始到现在都有在戴的，就是我手上的串珠，然后很漂亮，对不对？然后我希望它能够继续给我带来好运。